冰美式，谢谢。乖乖啊，乖乖，再吃一口吧。不嘛，人家胖了，你该不喜欢人家了。怎么会呢？不管你什么样，在我心里都是最漂亮的。啊，真乖。好吃啊！谢谢。讨厌，就挑人家喜欢的说。你人这么好，又帅又有钱，我都舍不得离开你了。哎，哪个女人要是不要你呀，那简直就是睁眼瞎。你说的太对了，不过不是所有女人都有你这种眼光的，有些人就是不懂得珍惜。好玩吗，许成然？谈恋爱当然好玩了，不好意思，你不懂。谈恋爱没人管你，但你能注意点素质，小点声吗？你恶心到其他人了。谁恶心人了？然然，有人单身狗还嫌狗粮不好吃。我们走吧，换个地方吧。我们不走了吧？干嘛要躲着他呀？就在这儿。演够了吗？小妹妹学表演的吧？谁说我们在表演了？来，乖乖，亲一个，摸摸。就这？好，然然。你竟然亲我男朋友！你不是学表演的吗？我给你做个示范。你继续啊，继续就继。嘘，今天先不继续了，先这样吧。我不，我怕他对你下手。我不怕，这个女人我来处理，先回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男孩子出门在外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啊，我知道了。拜拜。我没有在演戏。你下次演戏就自己演，别祸害人家小女孩。谁说我们在演戏了？你以为我看不出来啊？小学生都知道。小学生不让谈恋爱。